大家好，我是大伟。最近染上流感的人数是逐渐上升，而且细心的朋友你会发现咱们身边的人动不动就在咳嗽，有的朋友甚至一咳就咳了1个月甚至2个月之久。那么今天呢，咱们就好好来聊一下流感从流感的一个高发期到流感和普通感冒的区别，到我们应该怎么预防，最后我们应该怎么办一起来给大家说清楚。那么首先呢，流感和普通感冒之间它是有一个很明显的区别的。比如说流感呢高发于冬季，这个呢是咱们都知道的一个共识。那么普通感冒呢，我们一般是认为是风寒或者风热，就是比如说你受了一些寒凉，或者说你的整个免疫力下降，那么这种呢用现在的话来说一般是细菌导致的一些小感冒，就是说你自身的正气不足了。这种感冒呢一般3到7天你自己慢慢就好了，而且症状的话呢一般不会太重，就是你自己能够扛得住。那么流感就不一样了，一旦赶上流感，你会发现首先第一件事就是高热特别的热整个身上就像火一样的。有的朋友还会出现什么呢？叫恶寒。比如说当你温度上升的时候你就会感觉到身上特别的冷，然后人家穿2件衣服，你要穿5件，甚至穿上5件身上还在打寒颤。这个呢首先是很明显的。第二件事呢，就是说你如果一旦流感了以后，你会发现你的身体上面会像被捶打一样，出现各个地方有一些酸痛特别的难受，而且呢你会发现整个人的力量仿佛被抽掉了一样，躺在床上以后想起来都起不来。第3点就是说，如果你一旦赶上流感以后呢，你会发现你的鼻子或者你的喉咙当中有可能会出现像这个石头被堵住，或者是刀片嗓一样特别难受。最后就是说当你慢慢的快好了，你会发现病去如抽丝这个过程是非常缓慢。一般来说呢，我们如果发现自己有如上的一些问题我建议大家呢就去大房子里面去看一看，因为现在呢它有一些试剂是可以快速的把你的这个问题给抓住的。那么当你一旦确定自己染上了这个甲流或者乙流以后呢，那么首先呢我们就会推荐大家吃一种东西叫做奥司他韦，这个名声也非常的大。这种东西是专门能够抑制我们这些小坏蛋在体内繁衍的，它能把它的数量逐渐的控制在一个度。所以呢这种东西一般如果有了这个甲流或者乙流，你要如果说吃普通的一些其他的一些小片片，那可能就不行了，你就要去吃奥司他韦，这个是专门对着流感的。好了，那么我们今天把流感这个话题讲清楚了以后，那正常这一套流程咱们就结束了。那么我们今天讲的更关键的一点，大家知道是什么吗？就是我们如何在冬天让这些东西远离我们。是不是你感染上了以后那这个时候你肯定是要经历这一部分过程的。我们现在做的就是说怎么不要让它碰上我们。那首先第一点就是我们口罩要戴好一般来说的话，我们不要去人密集的地方，但是如果说你一定要去的话，口罩口罩一定要戴。现在咱们很多人口罩都忘记戴了。第二件事呢，就是如果说你在走廊里面，或者是你在这个电梯这些密闭的空间当中我建议大家呢，或者是你一定要去做一些处理，比如说喷酒精酒精呢它对于这些东西它能够在空气当中让它们失去活力。那么第3件事呢，就是要把我们自身的一个免疫能力提升上来。那免疫能力怎么提升呢？我经常给大家说我说没事的时候敲一敲咱们的合谷。合谷这个地方非常重要，怎么去找？把手捏住，这里呢会有一个小山坡，看到没有？咱们把手捏住以后，把2个小山坡对在一起，然后去敲，轻轻的去碰在一起，慢慢的去敲把这个地方给它敲好了，敲实在了我们去做一做。这个地方它是我们的一个阳什么气的口，你只要把它能够敲开来，你会发现你的状态慢慢的能起来。特别是有很多朋友，你记好，一个是合谷，一个就是大椎，这2个地方合谷的话每天去100下，就这么敲如果这么敲感觉手有点别着，咱们可以这样去做。大椎这里呢，我们一般建议搓大家可以从后面看一下我建议大家每天没事的时候这么把大椎这么搓一搓，左右手轮流搓大椎，这2个动作都是可以把我们的整个正气往上提的。你要记住以前的一句话，含金量非常的高，叫做正气内存，邪不可干。所有的朋友们一定要记好了，流感千万不要小视，特别是年纪大一些的朋友们更加要注意，因为每年因为流感而带来各种各样
样问题的人啊，其实是非常多的。在这里呢，咱们就不一个一个列举了。好了，今天的视频啊就分享到这里了，我是大伟，感谢大家观看和支持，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大伟。你是不是总感觉自己的头上压着一块大石头，这块大石头沉沉的、重重的？又或者呢，夏天开空调，或者秋天、冬天啊，这个头上就怕吹到风，只要一吹到风以后啊，就会感觉到不对劲。无论是哪一种啊，今天我来给你分享一个方法。这个方法就是来自于道家的一个绝活，叫做天门八字锁，讲的是前后各有2把锁。这2把锁只要把它打开了以后，你会发现完全就不一样了。而且这个动作啊，你听名字厉害，做完以后你的感受啊是更加的明显。做完以后你会明显有一种感受。咱们今天啊话也不多说，说再多的话都不及你跟着我做一下来，这个感受来的更有说服力。好了，咱们所有的朋友们先给咱们的视频点上一个赞，感觉好的评论区下方打上有用2个字，帮助更多的人。然后我们一起来看这个动作。那么这个天门八字锁呢，它分为前后2个动作，前面的动作叫做开天门，后面的动作叫做八字锁啊。我们一个一个来说，从前做到后。先从前面的这个位置啊，那么所谓开天门非常简单，天门在哪里？就是这条线啊。我们先把这个门缝打开，然后再把这个门给推开，这就叫开天门。那么开天门这个动作啊，非常的有意思，叫做天门推开一抹红。这条线上面会出现一条红色的线，而这条线呢，我们称之为引子。引呢是万有引力的那个引。我教大家怎么去做，大家跟着我一起去做。我们一边说边讲啊，来，用你的大拇指点着我们耳朵上方这个位置，1指的位置，把大拇指放好。然后呢，注意看，我们双手合并，从我们的眉心往上去推，慢慢的推，左右为一次啊，我们去做上一个30下到50下。其实呢，这个动作你如果说熟练的做完以后，你会发现啊，它并不需要数数字的，而是在你这个天门推开一抹红的时候，它直接就会有这个引子上来了。引子呢，我们被称为叫引力，对不对？它这个红色上来，其实带动的是什么？就是我们这个红色的水啊往上去走。这个顶层的水压，很多人啊感觉不足，你先把这个引子推上来啊，我带着大家一起做啊，大家跟着我一起去做。我们的速度呢是这样的速度啊，你看我的速度频率。然后呢，同时做的时候呢，像我就喜欢把眼睛闭上，然后自己啊静静的去感受这个动作，感受每一下经过头上的感觉。像我现在感觉差不多了啊，我也没数多少下。很多人刚开始去做啊，就数30下就行了啊，我也没数多少下，差不多了。我们再来3下，左右微一下，1、2、3。好，大家看这个地方是不是出来一条红红的印子？因为有灯光，可能很多朋友看的不明显啊，你们可以看一下，一条红红的印子上来了，这个叫做引子。引的是什么？把红色的水把它引上去，这是一种聚法，聚在这里。所以很多朋友做完以后啊，明显的感觉会有一些微妙。然后呢，我们动作还没结束，大拇指的位置不变，引上来以后，咱们还要散开啊。所以呢，开天门，你看红线上来以后，我们2指变成4指，慢慢的推向耳朵2侧，不同的角度给大家来一下啊。你看转着啊，头部转着，给大家看不同的角度推起来的感受。就这么4指横拨啊，你看慢慢的稍微用点力，大概5分力左右，慢慢的做。好，我们这个横拨一般是20下，你自己去数。做到后面以后，你熟练了，到了差不多了，你自己会有感觉的啊。所以呢，我们就这样去做，把它推开。我感觉差不多了，我们再来3下，1、2、3，这是我个人的感觉。好，做完以后，所有的家人朋友们，你们会发现完全不一样了。这个天门推开以后，首先你会发现这个红色的影子逐渐的淡了。而且呢，你会发现从眼睛这里到脸上到我们的头部都会感觉不一样。这种感觉可能你以前从未体验过，它是一种非常轻松的感觉。好了，我们前面这把锁就这么简单，轻轻松松的就能打开，用时不过是1分钟到2分钟左右的时间。那么后面还有一把锁叫做八字锁，这个八字锁怎么去做呢？啊，你看，把我的手伸出来，然后呢，这个地方像不像一个八字？啊，像不像一个八字？所以呢，顾名思义，八字锁。我们先用我们2个手的手指对住我们的耳朵后方，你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地方有一个小平台，
我们手指就顺着往上去推，看到没有？就这么去推啊，我们两边都这么去做，多少下？20下，你们跟着我一起来做啊，侧着身子给大家看一下，就这么慢慢的往上推，推的时候力量不要大啊，别这么很用力的去搓，慢慢的推上去，上下20下。很多朋友啊，咱们女性朋友啊，她头发是盘扎着的啊，这么推的时候发现这个头发挡住了，不好推，你就用你的小拇指这一侧直接把它压住，上下的这么做也是一样的啊。我们做的时候两个手同时的做就行啊，你自己数，上下为一次，推上20次就可以了，力度大概在1分力到2分力，慢慢的做，闭上眼睛。它是一种非常好的一个过程，但是呢，咱们做这个动作的时候，你切记啊，我们不要晚上临睡之前做，我们一般在睡眠之前1到2个小时的时候可以去做。那么20下做完，你会发现我们的后面也开始不一样了，微微的有一些感觉。但是所谓八字锁，它是什么？它是一个八字，对不对？那么我们上面的这个做完了，下面的这个横线也要去把它解开。那么横线在哪里呢？它就在于我们的头后啊。我给大家看一下，我们怎么找这个位置啊？把手伸开，这个中间有一个窝，看到没有？把这个窝对着我们的耳朵，就这样啊，你看对上去。然后呢，我转过来给大家看啊，你看大拇指的位置直接就指着这一条线。好，我们需要把这条线给它点开，从我们的两侧这个位置啊，最边缘的位置向中间去推上一个10下到20下，慢慢的这个力度啊可以增加一些，但是我们做的时候啊，头别低，头别这么低着，把它抬起来，就这么去做。咱们女性朋友啊，她头发盘扎着不好推，那么我们就这么转啊，转一个点，再转一个点，再转一个点，慢慢的推进去，就这样转着推也是可以的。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这种习惯或者行为选择自己合适的方法。好，你看我们从两侧向中间去推上一个10下到20下就可以了，这是我推的速度。好，推完以后你会发现中间这个地方它有个窝，你们把手放到中间这个位置，看到没有？这个地方它有一个窝，而这个窝是什么？你们记住，拿2个手指对着这个窝里面转啊，咱们就这样转，画一个大圆，顺时针画上一个10下，逆时针啊，我们反过来再画一个10下，就这么转，头别低着，头往上抬一些，就这么转，把它转开。好，就这样，这个八字锁就已经做完了。所有的家人朋友们，这一套动作你们做完以后，感觉会是不一样。从前到后都会有一种很浓烈的、非常松的感觉。这个呢，就是我需要大家每天去做的。如果你有时间，我们前后做完一遍，也就耽误3到5分钟的时间。你只要坚持去做，你会发现头上面的问题啊，很多它就慢慢的它就走开来了。这个头上面的，我们指哪些呢？压着大石头啊，套个紧箍咒啊，对不对？一遇到风以后，半边它会感觉到哎呦呦啊，或者嘟嘟嘟在这跳着的感觉。这里呢就不明说了，你记住，只要是头上的就是2把锁，一个叫天门，一个八字锁，所以我们动作的名字也叫天门八字锁。大家把这个动作给记好了。如果感觉跟着大伟啊做的比较好的，可以把这套动作转发和分享给身边的朋友和家人，你的一个小动作会帮助更多的人。我是大伟，没有关注的记得关注我一波，因为在别人那里或许是不传之秘，在我这里都会毫无保留的分享给大家。感谢大家的观看和支持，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大伟。最近有粉丝朋友们给我反馈啊，说自己呢只要早上一起来以后，手上面啊就发麻，而且呢有的时候啊一个姿势做久了以后，手上面也是感觉到麻。其实这个呢就很简单，就是你的一些点位啊它打堵了，这个地方它不通了，就会导致我们的手上麻啊，手上用不上劲啊。包括有的朋友啊，他是手上一年四季就像泡在这个冰水里面一样，非常的冷。那么无论是哪一种，我今天教你把我们手上的这个经络点啊给它打开，然后呢，你只要跟着去坚持去做上一个7天，你会发现你的手指也变灵活了、有力了。早上睡醒以后，你也会发现不麻了。那么我们现在会把这个动作告诉大家，如果感觉好的、有用的，评论区下方打上"有用"2个字。我们现在来讲解动作。这个动作呢，其实非常简单。咱们首先做出这样的姿势啊，你看这是一个强壮的表现，对不对？我们在这条线上面，就是贴近于我们身体的这一侧，我们把它称之为内侧。就这条线，
我们从我们的上方一直走到下方，然后把它给打开。怎么去打开？把手伸直啊，你看就是这一侧啊，然后我们手按住，往上去推，就这么去推啊，推着推着，把它从上推到下，看好，就这么去推。你在推的时候，一边推一边往我们的下方去走，然后慢慢的去走，用你的掌根这个位置去里面进行一个搓揉，就这么去做。咱们慢慢做的时候，你会发现这个手上可能会有一些窜感这种感觉都是很正常的。我们如果在某一个点位，比如说我走到这。我这么推的时候，明显的感觉我手上的这种窜感变多了，那么这个地方一般来说就是有一些打结了。我们把这个地方，你看就这么你看手掌推进去，手腕压着往上，这么慢动作就这么做，慢慢的你去做上一个30下到50下，就这么推，从上推到下，某个地方打结了，咱们就多推一会儿，这么推下来。从上到下为一次，咱们做上一个5到10次，10次做完以后，你们感受一下，你会发现两个手同样在一起，不仅仅是我们这个背推的这个手手指之上发热，而且呢，我们这个小臂这一侧也会发热，手上握力也明显的感觉有力了。这是什么？这是我们推通的感觉，这是这条线给我们走通了。而且呢，这个动作咱们一定要坚持去做，你可以早上做一次，晚上做一次。那么做完了以后，并没有结束这是我们的一个肘横纹，你看到没有？这里有一条线，这是肘横纹。我们在肘横纹距离肘横纹中间3指的位置，在这个位置，你看这是肘横纹，这个呢是3指的位置，在我们食指位置把大拇指压住，压住了以后，慢慢的往前推你看这么去推，1、2，压住大拇指这么动往下压着往前拨你看这么去推。这样是干嘛呢？就是把这一块大筋给解完。这个大筋它是很重要的。咱们很多人因为长期他驮着手是这么拿着手机的，这个地方都打结了。我们要把这个位置也给推开。这2个点只要推开了，你会发现你早上睡觉起来以后就完全不一样了。如果呢这个动作帮助到你，你一定要在咱们的这个评论区下方打上有用2个字，并且给咱们的视频点上一个赞。咱们这个动作去推多少下？一般来说是30下到50下。推完以后，手上的热感会更加的明显，同时你可以推完以后活动活动，你会发现这2个地方都解开了，咱们整个上半身子也就轻松了。这是今天给大家分享的一个干货，我给大家总结一下，先是怎么样？先是在我们的内侧手千万别转了别这么手背朝下这个手掌朝下，手背朝上，你这么去做，那你推的位置就反了。我们一定要把我们的手掌朝上手掌朝上放，然后这么在这条线这个内侧我们往上推，从我们的上端推到我们的下端，就这么去做。然后在这个位置距离3指大拇指放的位置，你看由我们的这里慢慢的绕，把它往前去推，这2个地方解开了以后就完全不一样。好了，今天的这个视频也就分享到这里了。希望讲的内容里面的细节能够帮助到大家。如果你做完以后感觉好的，一定要把这个视频转发和分享给身边的朋友和家人。记得给咱们的视频点个关注，你的一个小举动会帮助更多的人。我是大伟，感谢大家观看和支持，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大伟。你是不是因为脾胃不好而烦恼过？咱们有很多的粉丝年龄大了以后逐渐的意识到脾胃的重要性。因为年轻的时候可能没注意，所以逐渐的感受到这个脾胃越来越弱。有的时候呢，吃完饭以后这个地方就胀得慌。有的时候呢，睡觉一睡醒以后这条线就开始往上反着烧着。还有的朋友因为脾胃常年不好，吃进去的东西没有办法充分的转化为能量，整个人就出现2种极端，要不然过于胖了，要不然整个人特别的瘦，身上一点力气都没有。你会发现，但凡是脾胃不好的人，整个人他就会有一个字出来，叫做虚。只要但凡是一些小麻烦，就是总会敲你的门。所以脾胃不好的人，他会逐渐的发现各种各样的问题也就随着而来出来了。你一定要记住古人把脾胃称之为什么？叫做后天之本，气血生化之源。脾胃不好，从深层上面来说，它没有办法转化更多的能量到我们的身体当中，随之而来的就是我们的里面的运化，它的能力就会逐渐下降。同时我们的身体状态，你的肌肉力量
你的整个气血循环的能力啊也会随着下降。慢慢的，你就会感觉到一个字，就是虚，没有劲，浑身上下每天都非常的累。这个就是慢慢它会出来的。脾胃年龄越大的人，你一定要记住它的重要性就越高。40岁、50岁、60岁，你会发现每往上走10岁，你对脾胃它当中的一些感受也会越来越多。那么咱们脾胃不好的人怎么办呢？大伟在这里啊，教给大家一个非常简单的方法。首先，第一件事，咱们在手上找到一个点，这个点就在于我现在手指的这个位置。这个地方它其实比我们很多人揉肚子要好得多。我们只需要把我们的大拇指放在这个位置，它的位置在哪里呢？就是在于我们的大拇指大鱼际的下方。你看在边上的这一排，我们只要把手指你看压上去以后，就这么跟着转，非常的简单。只要把手每天这样去转上一个3分钟、5分钟啊，大家刚开始跟着我做的时候，可能会感觉到里面咯噔咯噔的，或者是你感觉到里面有一些疼痛，这是为什么？这是因为你的脾胃常年累积的一些不好的东西都会在这里显示出来。我们只需要把这个开关给它打开，你的脾胃里面堵着的一些点、一些经节就会慢慢的、逐渐的解开。所以呢，这张经络网它的一个结就在这儿，我们只要把它打开就可以了，非常的简单，每天跟着这样转一转就行了。啊，我们就这样转上3分钟到5分钟。这个动作我建议大家左手做完，把右手也做一做。啊，2个手可以左右交替去做，而且呢，时间点也是有讲究的。咱们很多人喜欢饭后揉腹，不用这样，我们饭后30分钟只要转手就可以了。你坚持做上一段时间，你自己能感觉到里面开始咕噜咕噜响，有的朋友开始打嗝了，有的朋友做完了以后就往厕所跑，这都是很正常的。咱们这个动作学会了以后，第二个还有一个动作，如果说第一个动作是一个解法，第二个动作就是一个加法，加的是哪里？直接加到我们的脾胃上，因为你要知道，我们的脾胃也是需要一些能量的，这些能量能够把我们脾胃当中不好的，比如说一些水湿之气啊，给它赶走，一些寒冷的之气啊，给它赶走。这些东西是可以通过我们的肚脐送进去的，所以呢，我接下来会讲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方法，大家人人家里面都有，人人都可以去做。这个方法是什么呢？我们把它称之为叫做肚脐贴啊，我们自己就可以做起来。准备艾绒1小撮，花椒6到7粒，桂圆肉1颗。桂圆肉给大家着重讲一下啊，什么叫做桂圆？干的叫做桂圆，把壳子给它剥去，然后把那个核给它剥去，这个就叫桂圆肉。鲜的它叫龙眼，所以我们一定要分清楚啊。把这3样放在研磨罐里面，把它捣碎，加入适当的蜂蜜，搓成1颗1颗的小丸子，就把这个小丸子每天晚上睡觉的时候贴在我们的肚脐当中，同时再取出2颗贴在咱们脚底的涌泉之上。为什么要贴脚底啊？大家一定要记住一句话：寒从脚起。所以呢，脚底的涌泉也要把它贴上。我们每天晚上就贴上啊这3颗，然后睡醒了以后把它一撕就可以了。大家一定要记住啊，不要小看肚脐这里，这个地方非常的重要。咱们以前小的时候，还是在肚子里面的时候，都是靠着这里粘出来的一个带子啊，把好的东西送进去的。所以这个肚脐贴，其实我分享给很多人，很多人都尝试过了，都竖大拇指。但是大伟知道，大家有的朋友啊是没有时间去做的，也没有精力去做，那怎么办呢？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自己啊家里面人都在用的一个成品，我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大家看，就是我手里面拿着的这盒肚脐贴，已经帮助了很多人养好了脾胃，强壮了身体。咱们说这盒肚脐贴为什么好？打开盖子你就知道，我们说过肚脐贴很重要的一点就是它的原材料组成，原材料一定要好的，特别是艾绒。咱们有很多朋友啊自己在家做的这个艾绒啊不行，为什么呢？它这个原材料出了一些问题，所以用的这个艾绒用的是什么呢？它里面加了一些其他的东西，你自己分辨不出来。咱们的这盒肚脐贴啊，用的都是好的原材料，不仅有了桂圆、花椒、艾绒，里面还加上了陈皮、白芷、生姜，一共6味。打开盖子，轻轻一闻，你就能闻到里面的味道非常的真，味道是骗不了人的，味道又浓郁，证明它这个肚脐贴里面所含有的它的一个品质就高。
我们把这个肚脐贴里面一颗一颗的小丸子，把它怎么样放在我们的肚脐当中，用它送上的这个贴纸直接把它覆盖在我们的肚脐当中就行了。每天晚上坚持去贴，肚脐里面放上一颗，白天了以后就把它撕掉。双脚涌泉，泡完脚以后直接贴上去。如果不泡脚的话，一定要把脚底擦一擦，然后贴上去，贴在我们的脚底涌泉之上。就这样贴上一段时间，你会发现完全不一样。所有的家人朋友们，这个方法是我自己用过的，也分享给很多的朋友们。很多粉丝朋友们用完以后啊，都竖大拇指，非常的棒。我自己用完也是给大家说一下感受。前面2到3天没什么明显的感觉，到了第4天的时候，就感觉这一圈发热，像小火苗在煮着一样发热的感觉。双脚脚底涌泉贴上了以后，就像踩在火上面一样，感觉热热的，非常的舒服。坚持一段时间以后，你会发现身上有劲了。整个人脾胃好了，吃东西进去以后感觉变香了，而且脾胃一好，你会发现，出来的它也不会像原来一样，它这种黏黏稠稠的，而是变得很结实啊，很干。这样的话就是非常好的一种表现。那么今天这个方法也分享给大家，大家如果说感觉自己的脾胃状态不好，试用了很多方法也没有得到一个很好的改变，那么怎么办呢？我们先把手每天坚持做一做，再用上这个肚脐贴做好这个加法，2个方法加在一起，1加1大于2。只要你能够坚持去做上一段时间，你自己就能感觉到自己的变化。好了，今天的视频咱们就分享到这里了，感谢所有家人朋友们的观看和支持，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大伟。新宝宝这里工作能力不强，你一定要记得一个动作，这个动作的名字叫做超慢跑。超慢跑，咱们现在有越来越多的中老年人加入到这个超慢跑的锻炼当中。为什么这么多人都喜欢练习超慢跑呢？首先，第一个啊，它简单。做起动作来简单平和，非常的温柔，而且呢，浑身上下做完以后有一种通透的感觉，出汗啊，非常的舒服。第二个呢，就是它不限场地啊，咱们很多朋友啊，原来都喜欢在户外锻炼，但是一刮风一下雨就锻炼不了了，所以它不限场地，你在家里面也能锻炼。第三个呢，就是这个超慢跑，你做起来以后，确确实实能感觉到我们的新宝宝工作能力啊变得强大了。所以呢，这个超慢跑的动作越来越多人喜欢了。但是还有很多朋友啊，目前还没有听过超慢跑这个动作，没有关系，现在大伟就把这个动作正确的做法分享给大家。大家一定要记得，做完以后感觉好的，在评论区下方打上有用2个字，给大伟的视频点个赞，同时记得把视频收藏下来，以后每天跟着去观看，跟着去锻炼。好了，接下来我们一起来看动作。超慢跑这个动作非常简单，从侧面给大家演示一下。首先呢，我们先要启动，怎么启动呢？就像原地慢走一样，你看，慢慢的去做，慢慢的去做，把头往上抬，胸挺起来，腹部收紧，就这样，简简单单的。很多人说这个动作是不是太简单了啊？其实不是的啊，你们自己做起来做一会儿，你会发现你的心跳可能从原来的一直上升到110到120左右一个速度啊。然后我们讲这是一个启动式，什么叫启动式呢？叫热身啊。我们一般热一个1分钟到2分钟，然后慢慢的我们要把这个动作把它慢慢的进行优化强化。怎么去做呢？你看，当你启动式做完了以后，我们开始要注意啊，最重要的点来了。你看，每踮起一下脚尖，你要感觉什么呢？你看脚尖能立起来啊，脚尖立起来，你要有一种五指抓地啊，这个脚趾抠着地的感觉。你看，脚趾跟着发力，然后把我们的手臂逐渐怎么样抬高，就这样慢慢的做啊，一下是一下的这样做，慢慢的来，不要着急，慢慢的做，就这么简简单单。做着做着，你会发现你的心跳就上来了，而且同时，很多朋友就看这个动作很简单，做着做着发现这个动作啊并不简单啊！你看我的手肘往上抬啊，要往上微微的往上抬高，最起码和我们的地面保持平行，你甚至可以抬得更高。手肘打得越开，你的背啊就绷得越紧啊！你看，来1、2、3、4、5、6、7，做的时候脚趾一定要有抠地的感觉，慢慢的去做。一边做啊，一边调整呼吸，呼吸要均匀。一旦感觉你的心跳速度怎么样，快速的上升了，感觉有一点喘了，怎么办呢？我们把速度再降下来，再回到原来的启动式，慢慢的做啊，启动式心跳降下来以后，然后慢慢的我们再把我们的动作做标准，就这样反复练习，反复练习，每天做上一个5分钟到10分钟左右的时间。你会发现这么一个小小的锻炼，让你的身体素质怎么样，有一个往上的质一般的飞跃。
这个动作非常的棒，特别适应现在的一个节气。现在你知道啊，现在已经立春了啊，春天的时候我们讲究的是什么呢？就是一个伸。这个超慢跑的动作就是能帮助我们伸的，把我们身体里面2个关键的点往上升。第一个是我们的阳往上升，第二个是把我们的气往上升啊，因为在冬天气都内藏嘛，所以这个动作非常的棒啊。每天把这个动作，你看就这样去练习练习啊就可以了。好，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超慢跑这个动作，我建议大家每天在家里面都可以练习。同时，如果感觉这个视频帮助到你，一定要记得把这个视频转发给身边的朋友和家人。我是大伟，感谢大家的观看和支持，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大伟。你在春天的时候有没有会感觉到非常的困、非常的乏，自己身上啊就提不起来一点精神？而且不仅春天如此，一年四季都是这样。如果你是这样的时候，你就更不能够错过春天这个季节了。春天是什么？万物生发的季节，而且在春天这个时候是能够让我们的小太阳慢慢往上升起的时候。所以在春天，我们一定要多出门、多转转、多踏踏青。特别是春天的阳光和夏天不同，春天的阳光啊没有那么的辣，晒着太阳还能增加我们的骨骼的一个密度啊。通过锻炼，再加上一些饮食，就能让你身体啊在春天这个季节当中得到很好的一个帮助。那么春天有很多朋友说，大伟，那我应该去做什么样的运动呢？其实非常简单，我们在路上啊会看到现在什么样的人变多了？骑车的人、跑步的人、跳操的人、晨练的人，现在春天的季节是越来越多了。但是如果说你不喜欢参加这些团队性的这种运动，那么我们应该怎么做呢？没有关系，在户外，在家里，我都能教给你一个动作。这个动作叫做什么？就是拿手啊！我教给大家，大家跟着我去做。这个拿手呢，来源于道家，每天拿一拿，然后做完拿手再晃一晃，特别适合春天。练完以后啊，浑身上下出汗，而且对于我们的小太阳上升能带来很大的帮助。那么话也不多说，直接把这个动作分享给大家。首先呢，我们先来讲一下拿手这个动作。有一句话是这么说的，就是你甩手10下不如拿手10下。咱们在户外的时候，在家里面都可以去练，但是我更建议大家在户外背对太阳的时候练，这样的感觉更好。拿手怎么去做呢？手张开，5指张开，然后在下方折起来啊。你记住啊，这个手一定要折，手肘一定要伸直，手一定要张开，这3点要素一定要满足，千万不能做的时候手就这么啊折起来了啊，手这么折，保持好，保持好了以后，这是一个基础的姿势，腹部收紧，然后慢慢的，你注意看，我们要把我们的手腕去转，腕口朝向前方。什么叫腕口？就是这个地方，手腕的口子，咱们叫腕口。腕口朝向前方，好，慢慢的往上去伸，手往上打开，从侧面看。当你感觉和我们的地面平齐以后，这个地方平齐以后，手腕再转，腕口朝外去拉开，想象推开一扇窗户，窗户打开，头往上看，一下子，很多人做到这一步，一下子就感觉出来了。什么感觉呢？就是这个手啊，一下子控制不住了啊，缩起来了。啊，手折起来了，为什么？你记住一句话，叫做人老筋缩，筋缩人弱。咱们这个动作是一个什么？拉筋的动作啊，你就是要撑着它。就算你感觉缩着，你一定要保持住，你尽可能力撑着它。在这个力度之上，我们转，腕口朝上，朝上以后把它怎么样？去合并啊，就这么去合并。合并好以后，手往上撑，你看手往上撑上去。顶着一块大石头的感觉往上撑，感觉有人把你从原地拉起啊，就这么撑，再转，腕口朝外，转到最外侧转不动了，再往上撑，像顶着一个天一样，慢慢的放下来，腕口朝下，腕口朝内，腕口朝下，就这样一个收工的动作就做完了。这是拿手，拿手一次啊，其实好过甩手10下，你看这个时间也就知道了。除此以外呢，咱们做完拿手以后，还有一个动作叫做晃弓啊，饭后晃一晃，好过千步走。晃弓怎么去做？也是道家，双手捧着腹，进行一个摇晃。这个晃的时候，咱们刚开始练的时候注意啊，背后要背着一堵墙，控着有点距离，因为你如果晃不好的话，对不对？这么一下，背后有墙顶着你，不容易跌倒啊。所以我们慢慢的晃，慢慢的去做。刚开始幅度比较大，手捧着我们的肚子，肚子不能顶着，手捧着去晃，慢慢的去晃。好，晃完以后，感觉到这个脚趾发力了，腿上有发力感了，腹部有发力感了，这个时候你的晃法就已经完成了。
咱们晃完以后再返回来晃一下，顺时针晃一个10下，逆时针晃个10下。同时我们晃着晃着，腹部能够收紧的，我们手就可以抬起来，这么去晃啊，每天晃一晃。再加上我们的一个拉手，这2个动作，一个练腿，一个注重上半身，两者相结合，1+1=2。在春天这个季节当中，你去练，把我们的阳气啊，小太阳给它生发上来，同时练完以后身上发热，有很多的一些湿湿水水、小寒寒，你练着练着，慢慢的就烟消云散了。为什么？太阳都升起来了，一些雾霾、一些雾，水水湿湿的、阴阴寒寒的，它还存在吗？不敢存在了，是不是？中午太阳高高挂，这些东西都烟消云散。明白这个道理的，给咱们的视频点一个赞。同时，练完以后感觉有用的，评论区下方打上有用2个字，帮助更多的人。好了，咱们话也不多说了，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我是大伟，没有关注的记得关注我一波。在别人那里或许是不传之秘，在我这里都没有秘密，都掏心窝子的干货分享给大家。感谢大家的支持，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大伟。湿气只要一重，麻烦啊就接二连三，咚咚咚咚咚咚来敲你的门。我相信湿气重的人听完我这段话都会有一种共鸣。为什么？因为湿气实在是太难缠了。刚开始的时候，你只会感觉到身上有点重，有点乏，赖床不想起床。但是只要湿气在你体内慢慢的越聚越多，越聚越多，你会发现你的关节啊就容易受累，双腿啊如同灌铅，走路啊使不上劲。慢慢的久而久之，就会发现人容易困倦，躺在床上啊就不想起来，屁股往板凳上面一坐的时候，再想起来，变得特别的困难。这个啊都是湿气重，而且湿气只要重了以后，你的整个状态，你的一个免的一个什么逆都会往下走，各种问题和麻烦啊就来不断的找你。那么我们怎么判断自己湿气重不重呢？记住2个口诀，一个叫做胖人多痰湿，你看你自己首先胖不胖，是不是？其次呢，第2个就是什么？你要看看你的舌头有没有胖大。舌头胖大放在嘴巴里面，经常被牙齿压着，就有齿痕。舌头胖大有齿痕，上厕所回头看一眼，总是粘在马桶上这个清理不干净。同时，自己的这个指甲变得非常的脆，非常的弱，而且每天提不起精神，经常随身带着一个小白片片。这个是什么？都是湿气重的表现啊。我们一定要把湿气给它抛开来，把它请走。那么湿气怎么请走呢？很多人在这个问题上面是试了各种方法，用了5年，用了10年，湿气一直存留在这里。为什么？因为很多人不是方法错了，而是只是着眼于去湿气。这句话怎么理解？你要知道，我们的身体它追求的是一个什么？叫做平衡。那么湿气它也有对头，湿气的对头是什么？就是你的阳气。我们说湿气不足和阳气不足，它基本上表现出来的都差不多。为什么会这样呢？是巧合吗？当然不是。湿气只要重了，它就会挡住你的太阳，自然而然你的阳就升不上来，里面就会滋生更多的湿气，湿气聚多为痰，困着你的脾胃，你就会感觉这个里面酸反食欲状态都不行，而且整个人容易虚胖。当你的阳气慢慢的往上升了，升上来了，你看一下中午的太阳高高挂起，阳气只要一足，热量和光一出来了，这个湿气它还敢存在吗？它就自然而然的就散了。所以大多数人祛湿都是怎么样？选择去吃去吃这个东西，然后把这个湿气往下走一些，阳气又没浮上来，它慢慢的湿气又自然而然的上去了，就没有从根本上面去思考这个问题。那么我们自己应该怎么去做？我们去把阳气浮上来，同时在脚底上面打开一个祛湿口就行了。脚底这个口子很重要，大家记住一句话在古籍当中就有记载，叫做涌泉足心者也。湿气重，喜聚足底，涌泉为其泄口。涌泉通则湿气泄，阳气生；涌泉堵则湿气聚，阳气灭。所以呢，我们想要去除湿气，就在涌泉上面做文章。涌泉把它打开，让湿气泄出去。同时呢，涌泉这个口子又是我们的肾阳生发之地，把肾阳之气升上来，
你的湿气就流不了了。所以呢，怎么去做？我给大家分享一个方法，叫做扶阳七君子，每天晚上睡觉之前就贴在你的涌泉之上。这个七君子是哪七君子呢？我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大家看，就是我手上拿着的这盒南施足贴，已经帮助了很多人去除了顽固的湿气。这个南施足贴上面写着扶阳七君子啊，你看一下啊，老姜、艾绒、桂圆、花椒、桂枝、当归、丹参，这么7样。个顶个的都是什么？帮助我们把阳气往外生。但是这7样组成在一起，还有一个特别的小惊喜是什么？组成这么小小的一个足贴，每天晚上就贴在我们双脚的涌泉之上，你会发现它有强大的一个吸附能力。只要你的身体当中湿气重，你第2天把它一撕开，上面就会沾着一层黑乎乎、黏稠稠的物质。你要问我是怎么知道的？我自己啊用了2个多月的时间，同时我又分享给很多的家人、粉丝朋友们，他们用完以后啊，都和我一样。我依稀记得，当我第一次把这个足贴从我脚底撕下来的时候，上面哎呀沾着一层黏糊糊的东西，黑稠稠的。然后呢，这个脚底啊也变得特别的粘稠。说实话，当我第一次撕下来的时候，我自己都被震惊到了。但是我没有放弃，我每天都坚持去贴，每天晚上贴，睡醒了以后就把它撕掉。就这样坚持了大概在13天还是14天左右，我再撕下来的时候，你会发现上面的颜色一天比一天浅，逐渐的脚底上面就变得清清爽爽的了。同时随着这个足贴的颜色变浅，你会发现湿气没了，什么少了啊？你的身上啊就感觉变得特别的轻，湿气一没，身上就有劲，而且你躺在床上多躺1分钟啊都感觉难受，就想起来活动活动。为什么？因为湿气没了，人就有劲了。一有劲，你的阳气生发上来，很多原来找你小麻烦咚咚咚敲门的都不在了。这个方法我分享给很多的家人、粉丝朋友们，他们去用，用完以后，有的给我拍照片，哎呀，一看真的是一个比一个惨不忍睹，比我要惨得多。但是接着只要能坚持下来的，用上2个月、3个月左右的，都会感觉湿气没了，真的非常轻松。这个方法很多人用完以后啊，每年都会坚持去用上1个月到2个月，因为湿气啊它是源源不断产生的，我们每年啊都要去定期的给它清扫一下。这个就是南施足贴，已经帮助了很多人。我也把这个方法分享给你，这个南施足贴我放在橱窗当中，有需要的朋友们啊自己去获取。同时湿气重啊，千万不要让它在身体里面留得太久了。留得久了以后，你会发现各种各样的问题啊来困扰着你啊，数不胜数，特别的烦人，特别的让人无奈。所以有了方法，只要方法用对了，你把这个方法坚持去用，用上一段时间，你就能体会到无湿一身的轻松。好了，今天方法分享到这里了，感谢大家观看和支持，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大伟。50岁往上走的人极容易出现脑供不足。脑供不足是什么？说白了就是你红色的水往上走，这个水压不够了，上去啊供给不了它足够的能量。哪里需要能量啊？我们的指挥中心大脑。这个地方能量一不足了以后，慢慢的人就会变得怎么样？反应第一个变慢，第2个啊，有的人啊就会感觉自己的记忆能力啊时好时坏。出了门以后就会想，哎，家里的电关没关？水关没关？气关没关？有的朋友啊，讲话讲一半突然卡壳了，不知道说什么啊，东西带没带，一下子啊总是忘记，这都是脑供不足的现象。而且时间长了以后啊，还会发现整个人每天浑浑噩噩的，没有精神啊，不够清醒。如果你没有足够的重视，久而久之人就会变得糊涂。那么今天我会分享你一个解决之道，这个方法来自于道家，叫做拉五经。这个拉五经啊非常的厉害，是我师傅啊分享给我的，他每天都做。他今年92岁啊，整个人啊他的精神状态非常的好，讲话是一点不含糊，思维逻辑啊非常的清晰，而且这个记性还特别的棒。我把这个拉五经分享给大家，大家每天只要做上5分钟，你坚持去做上1个月的时间，你会发现自己的改变。那么这个拉五经怎么去做呢？我们一定要先把视频收藏下来，因为里面的内容和细节非常的多，你不收藏，下次你找不到了，就很容易忘记。好了，话也不多说，直接把这个方法分享给大家，有用的打上有用2个字。我们现在来讲内容。首先我们做动作之前需要准备一把5尺檀木梳，这把梳子啊是专门针对我们头部的结构所设计，用它来梳头不仅会更贴合我们头部啊，不伤头皮，同时呢它的这个齿头大家可以看一下，非常的大，非常的圆润，能够更好的深入到经络当中，打开经络。那么我将用这把梳子来给大家去演示。首先第一步叫做开天门，天门推开一抹红，做完以后你都会感觉眼睛变轻松。怎么去做？
我们先把我们的这个眉心到我们的发际线为一个线啊，你看往上去推，眉心到发际线慢慢的推。这个梳子推起来和我们手指推起来，你知道最大的区别是什么呢？手指推起来以后啊，因为手指上面有指纹啊，推起来以后慢慢的它会对你的头皮造成伤害。那么梳子呢，它很光滑，推起来的时候不仅它的渗透力会大于手指，同时呢，你在推的时候是很明显的能感觉到你的皮肤下方有一颗一颗的小米粒，手指是感觉不出来的。这些小米粒你在推的时候啊，你会发现很多人感觉疼啊，很多人感觉哎呦呦啊，为什么？因为这些都是堵着的点。我们一般从侧面看一下，30下啊，30下。做完了以后叫天门推开一抹红，这一抹红是什么？大家看一下，这一抹红就是一条线，你要把门缝给打开，把门缝打开以后，你才能把这个门打开啊。这一条线不用担心啊，2分钟左右自然就没有了。有的朋友说，老师，我跟着你做完啊，我没有这条线，为什么？因为你自己往上走的这个红色的水啊不足，它就没有啊，或者颜色很淡。我们去推开这个门，怎么去推？用它这个齿头，你看侧着往两边这么去刮，左右去刮，刮上多少下？一般来说，我们各推一个30下，啊，推的时候很多朋友会感觉疼啊，哎呀，感觉这个地方重啊，没有关系，太正常了，太正常了。你平常啊感觉压力大的，平常感觉思绪重的啊，焦虑的，一刮风一下雨，然后这个地方半边都会哎呦呦的，你就这么推吧，跟着我推吧，把它推开。推开了以后，你再睁开眼睛，你感受一下，轻不轻松啊？是不是感觉这天门一打开，哎呀，从这里开始啊就轻松，眼睛轻松？为什么？因为它把这个能量送上来了。这是拿五经的第一步啊，叫开天门。开天门开完以后，然后我们要去走第2步是什么？你看，从我们的发际线这里一个点推到我们后面的大椎。大椎这个点啊很重要，在道家的9把火当中，它属于第7把火。为什么大椎重要？我拿这个小人给大家说，大家就明白了。你看啊，我们把这个大椎，你看想象成什么呢？这个人啊，你别想象成一个人，你想成一个路口。你看横着的一条线，竖着的一条线，这是什么？这是马路。那么当它堵车了以后，最容易堵的点在哪里？交汇的点就是大椎。大椎这个地方只要一不通，哎，左右通不通？不通了。上下通不通？不通了。所以呢，我们现在要去把这个大椎的点打通，打通这个大椎，从我们的前面往后面梳，把这个大椎给打通，低下头往后去梳啊，就是打开了你后面的阳气之海啊。你看头一低，往后这么一梳，梳到最后啊，就是我们的大椎。你看这个位置就是大椎，你就这么刮啊，往后去刮，多少下？30下、50下都可以。很多朋友在这个过程当中啊，都能感觉到这个地方啊是一层一层的，都感觉有一些小米粒啊、小疙瘩啊在里面啊，一做起来非常的疼。为什么疼啊？你这不通啊，时间久了就不通，一不通就怎么样啊？不通了不就是疼吗？是不是？所以我们就这样去推，30下、50下，你把它推开了以后，大椎只要一通，你会发现做完以后，很多朋友脸上都发热。水上来了，红色的水上来了，由内而外的发热，眼睛亮了，这才是到第2步啊，2条筋，然后剩下的就是我们两侧3、4，你看，从我们的耳朵这里往外侧这么刮，轻轻的刮啊，就轻轻的刮，从侧面这么刮过来，这条线连带着脖子，为什么要带着脖子啊？我衣服解开你就明白，你看我这么头一歪，看到没有？这里有一条筋，看到没有？这条筋有很多人是紧的，你自己用手去拨一拨就能感觉到酸。我们这里这样去刮，慢慢的刮啊，把这个地方刮开。有的朋友说要不要抹一些油啊？我说你不用抹油，这个梳子很光滑，咱们自己做的时候，它这个不会伤害我们的皮肤，就这么去做啊。一边做个15下、20下就行，就这么刮，每天就这么刮，刮着刮着，哎呀，就是感觉不一样啊。左边刮完刮右边，因为咱们这个视频啊是边做边讲的。啊，是教大家方法的，所以我们做的时候脖子是往一侧歪，别直着头这么刮，脖子这么歪。比如我刮我的右侧，我脖子就歪在左侧这么刮。啊，教的是方法，大家一定要记住。就拿这个梳子，你看梳子你别小看它，它就是什么呢？你把方法掌握了啊，用对了，你会发现啊很简单。
有的人他天天梳头，就这么梳个10分钟，都不如你来这1、2分钟来的有用。好，这就是4下了。你看，第一步、第二步、左右2步、4步了。还有一条筋藏在哪里？在我们的下颚啊，这个地方。你们把手放在这儿，头抬起来，舌头往上一顶，顶住你的上颚，这么一顶上去以后，你会发现这里跳出来一根筋，这个地方很重要啊。我们就这样刮啊，男士注意，这是喉结，别碰到它啊，别碰到它，就刮这么一小段距离啊，这么一小段，侧面看一下，就这么去刮，轻轻的刮，多少下？30下左右啊，30下左右啊，这么去刮，把它刮开，越刮很多人感觉越疼，为什么？这个地方不通啊，刮开了以后，你会发现有的朋友嘴巴里面会分泌出一些这个口水，这个叫做什么？琼浆玉液。我们讲叫生津，人不能没有津，津如果不足，它怎么样？能量运送就会受阻啊，你的这个水谷精微就会受阻。同时，你的津如果不足，人就会干，眼睛火苗大，脸上干都会干。所以这个地方做完以后出了口水，把它吞下去，这个就是生津。好了。其实拿五经从另一个角度来说，你看我们的天经是对于哪里啊？这个开天门对的是我们的眼睛，然后呢，我们这条线对的是哪里？这条线对的是我们的阳气，我们叫做通百会啊，对的是我们的阳气之海。那么左右2条呢，其实对的是哪里？对的是我们的脖子以及我们的耳朵，在下面这一条对的是我们的舌头，这就叫拿五经。如果说你感觉你自己的鼻子把它漏掉了怎么办？用这个大头点住鼻翼2侧，这么转左边去转上一个5下10下，右边转上一个5下10下，然后你的下边鼻孔下方各转5到10下，就这么转，把它打开。这么一打开，你的五官也照顾到了，五经也通了。把它打开以后整个人就不一样。这个方法就分享给大家，大家把它收藏下来。我这个教的都是实打实的干货，好不好？大家跟着我做一遍，心里面都有答案。咱们每个老百姓心里面都有杆秤，好不好？你拿到结果以后你就知道。一定要记得给咱们的视频点一个赞，把这个视频分享给更多的人，无形之中你就做了一件善事，同时有用的把它转发给身边的朋友和家人。我是大伟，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感谢大家关注和支持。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大伟。人脑筋缩，筋缩人弱。这个筋这个字我们是经常听到，但是很多人对筋的理解是不够的。往往很多人认为筋是指什么呢？就是肌肉。我们经常看到很多的人就这么去拉一拉，拉的是筋，其实不是的。筋包含着很多内容包括我们的肌肉，包括我们里面的红色小管道，包括古人也认为筋是什么？承载着我们的气。所以呢，我们会发现8段锦当中，包括一些古法锻炼的动作，都是复杂的、柔和的综合在一起去练的，这个才是真正的古法拉筋。那么今天呢，我给大家带来的是一个道家的拉我们全身筋的方式，分为上半身和下半身。这2个动作可谓是百里挑一。上半身叫做拿手，甩手10下不如拿手1下。下半身我们叫做踏云步把这2个动作只要结合起来练，你每天练完以后感觉就完全不一样。好了，咱们话也不多说，直接给大家分享内容。首先呢，咱们先来讲一下道家拿手。拿手怎么去做呢？我们注意几个细节第一个，我们五指要张开；第二个，我们手腕要折，无论哪个方向手腕都是要折的。第三个，手肘伸直，始终伸直这3个点一定要记住。然后还有一个地方，我们是专门的一个词汇，叫做腕口，就是这手腕的这里叫做腕口。好，来演示拿手这个动作。起始姿势你看腕口朝后，手是这么折着的，整个人收腹挺胸，把人挺起来，然后慢慢的转动我们的手，把腕口朝前向前推举。腕口朝哪个方向，我们的手朝哪个方向。来，腕口慢慢的转，腕口朝外，你看，然后手往外打开，就像推窗户一样。侧面看，
推窗户一样，头往上抬。很多人做到这一步的时候，哎呀，这个手啊就伸不直了，手开始弯了，手指啊也开始弯了，感觉很费力。其实这个时候都是在什么拉筋的一个过程啊。这个动作是非常好的一个拉筋方式，我们尽量保持自己的极限，不让动作啊变形，慢慢的转动腕口，把腕口朝上，向上合起。向上合起，合起以后呢，没有完事啊，这个手还要往上撑。你看，合起以后，手往上撑，像拖着一个大石头一样，头往上抬。好，然后腕口朝外，手往上依然要撑着朝外啊，慢慢的放下来。这个时候就收工了。好，腕口朝内，腕口朝下。这个时候就收工了。那么我们会发现啊，做完拿手一次，很多朋友小臂啊酸酸的，很多朋友还会感觉这个胸背啊打开了。这是什么？这是把我们上半身的这个筋啊全部都拉开了。这是一个非常好的动作，建议大家每天做上3遍。然后我们讲第二个动作，第二个动作叫做什么？踏云步，也是来自于道家，非常棒的一个动作。所谓踏云步，我们刚开始做的时候，手扶着墙去做啊，不要什么呢？不要像我一样啊，就直接没有任何的东西，我们手扶着墙。手扶着墙以后，踏云步怎么做？非常简单啊！你看，抬腿，把我们的这个脚啊勾起来，然后往前伸直，然后慢慢的往后，再来1、2，好，给大家做完这个动作演示以后，我们开始讲具体的。你看，腿抬起来以后，你看3条线啊，大腿包括我们的脚底，包括我们的地面，3条线是平行线。脚往前伸直，你会发现脚往前伸直的时候，我的脚尖是下压的啊，往前去绷紧，然后慢慢的往后，脚向上勾啊，脚往上勾起，再回到初始的动作，1，腹部收紧，2、3，啊，就这么去做。左右腿各做5到10下，把这个踏云步练完以后，你会发现腿脚的筋也打开了。这就是2个拉筋的动作，都是百里挑一的好动作，分享给大家。大家如果感觉大伟说的比较好的话，记得评论区下方打上有用2个字，同时给咱们的视频点上一个赞。没有关注的记得关注大伟一波。大家一定要记住了，在别人那里或许是不传之秘，在我这里都会毫无保留的分享给大家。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大伟。脾胃弱的人不要再揉肚子了，意义不大。今天我要教你解开脾胃上面的2把锁，说白了就是肚子上面的2根筋。这2根筋啊，都是困扰你脾胃不好的一个小源头。咱们把它解开以后啊，你的肚子里面啊就会咕噜咕噜响。解开了以后，你会发现脾胃逐渐的就强壮了。我们说脾胃为什么重要？你会发现人只要过了35岁以后，这个脾胃啊是越来越会凸显它的重要性，因为我们的后勤啊就是靠着它。如果说你的脾胃一旦弱了，你会发现自己的身上没有劲了，同时你的状态、你的免的什么力啊提不上来，而且脾胃只要一弱，你对食物的分解能力啊就会大大的下降，导致了你吃进去的东西啊不会转化为我们身体的能量，溜一圈又出来。有的朋友啊吃进去的东西啊反复积累在我们的胃当中，它就会酸啊、反啊、胀啊，一抽一抽的，特别难受。那么今天呢，我会先教你啊解开肚子上面的2把锁，解完2把锁以后，我再教你一个强壮脾胃的方法。你只要跟着我去做7期49天，你的脾胃啊就强壮了。话不多说，大家记得把视频啊收藏下来，然后跟着我一起去做。首先呢，咱们先讲这2把锁啊，非常简单，你记住一个口诀，叫做上3下2，围绕着我们的肚脐。肚脐是一个中心点，把我们的手3指放好，放在肚脐上方。在这个食指所点的位置，我们双手按进去，按进去以后，我们左右横拨，上下横拨，慢慢的你会发现，它这个地方有的人按进去就很硬，慢慢的就变软了。软进去以后啊，我们就点进去，慢慢的点进去，用力，你会发现，随着你慢慢的左右上下这么横拨以后，你的手陷入的越来越深，陷入进去以后，逐渐的你在里面能摸到一条大筋浮出水面。这条大筋是什么？就是我们积累的一些寒湿的筋结，我们要把这个地方给它解开啊。手进去，当你触摸到这条大筋的时候，就这么转，转上一个1分钟到1分半钟左右，大约是30下到40下，顺时针、逆时针都可以啊。做完以后，解开以后，我们再把手放到肚脐，往下2指的位置啊，大约是在我中指的这个位置，你看
点住，点的时候有个技巧啊，我们千万不要把身体这么弯着，把它微微的向后仰着一些，这样的话你的筋会更容易暴露出来。点着点着就把这个地方给点通了，一样是转上一个2到3分钟啊，慢慢的你找到这个筋以后，我们就转开了以后，你会发现肚子啊就开始咕噜咕噜响。这2个大筋啊，都是你日积月累的一些寒湿所化的筋结，它困扰着你的脾胃。那么解开以后，你会发现，哎，这个肚子里面啊轻松了不少，而且呢，你吃进去的东西啊也慢慢的不会感觉胀了。那么说完了第一个方法，咱们紧接着要讲第2个方法。那么咱们第一个方法呢，它是一个解法。什么叫做解法？就是解开困扰你肚脐上面的2把锁。但是你会发现，锁解开了，你的脾胃虽然舒服了一些，但是它该弱还是弱，我们还要从里面把它去增强。所以我们要用上第2个方法。第2个方法来自于我们南怀瑾老师分享的方法。这个方法非常的简单，人人家里面都有啊，人人都可以去做。是什么呢？我们准备艾绒1小撮，花椒6到7粒，桂圆肉1颗，把这3样啊放在研磨罐当中，把它捣碎了，加入适当的蜂蜜，搓成1颗1颗的小丸子，就把这个小丸子啊每天晚上睡觉之前贴在我们的肚脐当中，一定要把它封盖好，睡醒以后把它撕掉就行了。为什么要放在我们的肚脐当中呢？肚脐也被称之为神阙，这是一条会呼吸的口子。你看我们小的时候，在很小的时候，一条带子连接到外面，都是靠这个带子啊进去的能量给到我们自己的身体。所以肚脐这个点啊非常的重要，晚上就会吸收这个小丸子当中的精华。我们说这2个方法为什么要配合在一起？一个是解法，解开你脾胃的锁，但是这个时候脾胃还是弱。第2个就是从这个嘴巴里面，把这个能量喂进去，把脾胃给它温补好了，你的脾胃就会逐渐的强壮起来。所以这2个方法是1+1大于2。但是很多朋友会说啊，老师你分享的第2个方法非常的好，我自己没有时间去做怎么办呢？其实非常简单，大家可以和我一样选择已经做好的成品，我拿出来给大家分享一下。大家看，就是我手上拿着的这盒肚脐贴，已经帮助了很多人强壮了自己的脾胃，让自己的能量越来越足。为什么我们说这盒肚脐贴好呢？首先，我们只要打开盖子，你轻轻的闻一下，你就能闻到里面的味道非常的浓郁。味道越浓郁，说明里面的选材用料越真。用材用料好了，放在这里，我们才能够时刻的感觉到里面的变化。其次就是这个肚脐贴啊，我们家里面人都在用，亲戚朋友也在用，我自己也用过，是实打实是实践出来的好东西，所以才会放在这里分享给大家。那么这个肚脐贴怎么去用呢？其实非常简单，它里面已经帮你把这个小丸子啊做好了，1颗1颗的包裹好。然后呢，我们把外面的这个包装撕掉，用它送的这个小封贴，我们每天晚上就把它贴在我们的肚脐上方。然后呢，如果说你感觉自己的身体上面湿水比较重，水气足的，我们在脚底上面取双脚的涌泉，也把这个小丸子给它贴上去，贴在我们脚底的涌泉上。这时候你会发现脚底的涌泉是阳气口，它这个小丸子可以把阳气打入到脚底的涌泉当中，同时脾胃弱的人通过肚脐这个通道，又能把里面的精华能量送到我们的脾胃当中。这样的话，我们身体啊就会逐渐的变得有力量，而且你吃进去的东西也会能转化为能量，不会走一圈就出来，在我们这里积着堵着。我为什么这么了解？因为我自己也是受益者，有的时候啊，我感觉自己的脾胃啊不舒服，有的时候感觉自己啊胀的，我都会去用这个肚脐贴去贴。我每次去贴的时候，刚开始去贴没有什么感觉，但是呢，用上一个2天左右，逐渐的会感觉这一圈啊慢慢的发热，就像肚子里面啊住着一个小太阳一样，慢慢的一圈一圈的向外扩散。你去用上一个49天以后，一般来说你的整个腹部啊里面就没有那么湿水的环境了，它就会变得比较的温，比较的暖和，而且你自己能感觉得到，脾胃只要好了，吃进去的东西不仅仅不会成为负担，而且呢还能变成能量，自己的身体啊越来越有劲，状态越来越好，一些小麻烦也会灰溜溜的溜走。
这就是肚脐贴啊，咱们一定要记住，把第一个解法和第二个加法放在一起去做。解法是为了解开肚子上面的大筋，这些是日积月累所成的一些筋结。然后加法是什么呢？就是用这个肚脐贴给我们的整个脾胃给它进行温养和滋补，让我们的脾胃越来越好，状态越来越好。人年纪越大，脾胃真的是越重要，越到老的人自然而然就能感觉到。所以呢，养好脾胃就是把我们的身体往一个巅峰上面去推，让自己更加的强壮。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大家如果感觉好的，一定要把它收藏并且转发给身边的朋友和家人。我是大伟，感谢大家观看和支持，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大伟。最近遇到非常多的一个问题啊，就是有同学去问啊，老师，我小糖糖高了以后应该怎么办？有没有哪些地方我按一按、点一点，我的小糖糖就能往下去走一走？其实这个方法啊，目前来讲啊，我是没有遇到过，但是我能给你一个非常好的建议。如果你的小糖糖啊比较的高，我们俗称的小糖人啊，包括你的空腹血糖啊，包括你的饭后这个血糖啊，都会比较高的话，我建议大家就是去做运动，老老实实的把我们的腿迈开。但是在运动上面的选择，我们也是有讲究的啊，不是让你盲目去练。我在这里啊，给大家分享2个比较好的运动，这2个运动每天在家做上一个3到5分钟，就能够很好的把你的小糖糖的数据啊往下拉一拉，让你整个身体啊变得更棒。那么话也不多说，这2个运动每个人都能练起来，特别适合咱们中老年人居家去锻炼。好了，我们现在来开始讲动作。咱们第一个动作啊就是抖，怎么去抖呢？先把腿抖起来，然后把我们的腹部转起来，把手这么来回的去抖，从上抖到下。全身都在抖。有句话叫做百练不如一抖，看似简单的一个动作，其实是在大量消耗你肌肉当中的糖原的。当你肌肉当中的糖原因为我们这些动作把它消耗了以后，慢慢的你新的一些糖原就会进入到我们的肌肉当中，这样的话我们整个身体的糖都会往下降一降，就这么抖着就行了。有很多朋友说，老师这个动作看起来简单，但是我自己去做却感觉非常的难。为什么呢？因为你没有找到协调感。做这个动作很简单的，就是说先把腿抖起来，腹部收紧，然后把我们的腹部跟随腿的一个这个节奏抖起来，慢慢的把我们的手你看也抖起来，从上抖到下手举高，就这么去抖，全身都在抖。百练不如一抖也是这么来的这么抖起来。抖着抖着，每天抖上一个1分钟到2分钟就可以了。那么抖完这个动作以后呢，咱们还可以再接着下一个运动，是什么运动呢？叫做超慢跑超慢跑这个运动给大家分享过一次。那怎么去做呢？你看，腿抬起来，就这么慢慢的去做先这样去做，看似很简单。你会发现老师分享的动作都很简单，但是这个简单的动作不代表它好做慢慢的，我们把脚立起来，你看这个脚要立起来。立起来以后，来回的动慢慢的把幅度增加，好保持这个频率。频率是什么意思呢？就是你的心率不要超过120，就在这个频率之上运动脚趾呢每一下都要踮起来，有一种抠地的感觉。心率120的意思就是说，我们在做这个运动的时候，千万不能很喘做完以后这么喘，讲话的时候接不上气这就不行。我们做的时候你看要能正常的讲话，这个心率呢是非常适合我们运动的一个心率，特别是对于中老年人来说，这个心率非常好。每天这样在家跑上3到5分钟，看似很简单，只要你能坚持下来，你会收到意想不到的收获。好了，今天这个视频就分享给大家了。这2个动作每天在家做一做，不仅能够锻炼好身体，把我们的小糖糖往下拉一拉，坚持做一段时间以后，你会发现自己的心肺功能也变强了。好了，我是大伟，感谢大家观看和支持，没有关注的记得关注我一波，在别人那里或许是不传之秘，在我这里都会毫无保留的分享给大家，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大伟。现在已经进入到春天了，咱们很多人应该有个很明显的感受，就是感觉身体上面随着这个气温的回暖，慢慢的充满力量了。想着出去踏踏步、走走路，这样的感觉。
如果说你到了春天，身上还是感觉懒洋洋的，不想动，这个腿上啊又沉，脚底上面还感觉小冰小凉。如果你有这样的感觉，那我告诉你，你今天可能就要做这一个动作。这是什么动作呢？就是你帮助你把我们的身体啊转起来，让你的循环代谢啊变得更好的一个动作。这叫做什么？非常简单，叫做跺脚功。这个跺脚功啊，对于咱们腿上沉沉的、重重的，脚底上面还感觉一年四季像放在小冰窟窿里面一样的，你就把这个动作做一做。咱们现在啊，话也不多说，直接给大家演示动作。大家感觉好的，评论区下方打上"有用"2个字，帮助更多的人。同时记得把视频啊收藏下来。我们现在开始来讲解。那么这个跺脚功呢，顾名思义就是把你的脚往下去跺。但是大家记住啊，不要乱震，不要乱跺。乱跺的话，很容易被你什么反震上来的这些力啊给伤着，特别是咱们腰上面还松松垮垮的，就不太好了。这个跺脚功怎么去做？腹部收紧，先把我们的腹部收紧，腹部一收紧，这里就固住了，看到没有？如果你感觉收不紧，把2个手抱着我们的肚子往上去提，看我的胸部变化。当你手抱着肚子，胸就挺起来了，这是什么？这是一个好的现象啊。然后呢，慢慢的脚抬起来，抬上去，脚尖向上勾，快速跺下来。再给大家演示一下，来，1、2。做的时候你一只脚抬起来了，另一个腿的膝盖要保持不要伸直，微微的弯曲，这就做到什么？一个缓冲。咱们如果做连贯起来就是这样，配合呼气，往下跺的时候是吐气的。你看，来提，腹部上升，吐，就这样去做啊。如果刚开始练习，你一个手摸着肚子，一个手感觉不稳的扶着墙。然后把腿抬起来，脚尖上勾，身体下落的时候，腿这么一震，这就脚跺下来了。再来看一下，看到没有？身体有一个下落的过程，咱们就这样跺一跺，你会发现这个跺完以后，跺个10下，跺个20下，这个力量啊会随着你脚底接触地面往上，我们看不见的啊，往上去震动。腹部收紧了以后，它带着。对于我们里面的宝宝啊，这个地方就会减少很多震动，然后力量会顺着你的骨头往上走。这个对于咱们很多朋友松松的啊，骨质松松的，都能带来很好的帮助。这个动作我建议大家每天10下为一组，配合吐气，往上提的时候吸气，往下放的时候吐气。看，吸、吐、吸、吐，就这样去做，经常多练一练。整个身体啊感觉不一样，而且做完以后脚底热乎乎的，可舒服了。好了，今天这个视频啊就分享到这里了，感谢大家的观看和支持，我是大伟，没有关注的记得关注我一波，在别人那里啊或许是不传之秘，在我这里都会毫无保留的分享给大家，谢谢大家。